这感觉就像…… 你怎么能开这种玩笑呢？你让担心的人怎么办？我不会真的喜欢他吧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！ 转几个弯，阳光带来崭新的一天，和你奔跑。你是上天赐的，走过我独木的桥，陪我闹。偶尔是身在你弯弯的笑靥，许是气氛正好。我的勇士总能及时报道，赶走我所有烦恼。 没事，没感觉，真的没感觉。小蝶，你复活了，复活了！我堂堂何患公子萧无敌，怎么可能会受制于你一个女人呢？ 特别的关心，一点小心机，也许就代表我的心。这个小笨熊。